我的求学历程比较曲折。那在民国68年从高雄工专毕业，然后服役，那再到公路局工作，因为我所学是土木工程，那就从事桥梁新建的工作。那之后呢，因为觉得自己所学不足所以又进入交大就学。那在完成研究所学业之后呢，就到淡江大学任教。那任教了一段时间之后事实上也觉得自己可以需要再做深造，所以就到了台湾大学土木工程研究所。那最后取得博士学位在本校任教。我想整个一个求学的过程，基本上是求学、工作，然后再求学。那当然在民国95年底有机会，就是应郝市长的邀请那进入台北市政府交通局服务。那我想这样子的一个4年的历练对我来讲，是一个可以去印证所学的一个非常好的机会。那在这个过程当中除了有机会为市民服务之外，那当然也认识了很多志同道合的好朋友跟专业。那我们一起来为台北市的交通打拼。我想当时是带了很多的梦想跟理想来的所以当时的想法觉得交通应该是一个服务那我们也希望能够创造一个绿色的交通城市所以当时的一个想法包括就是说公车的服务，我们希望能够拉近跟捷运的服务品质它能够比较接近所以当时呢就推动这个第一版公车那逐年的来汰换那推动第一版公车的想法基本上就是我们现在大概也接近了这个高龄社会，所以包括老人不只是这种所谓障碍者包括老人那他比较有机会可以来跟社会接触，我想这是我们实现社会公平正义一个很重要的步骤所以第一版公车我想在市长的支持之下我们能够顺利的推动，那不只是在台北市能够落实，那同时也开枝散叶到全国。那现在大家可以看到全国这个第一版公车已经变成了标准配备所以我想这部分应该是觉得最有成就感的一件事。那另外当然还有一些就是起始的，就是开始来这个应该讲就是发轫的一个工作，比如像 U-Bike 公共自行车的部分。那公共自行车现在看起来大概是非常受欢迎的，而且使用率大概已经到了世界第一的地步那在当时开始我们准备要去推动的时候，其实想法是很简单的，因为自行车在台北市不作为交通工具大概有30年所以说我们今天要引进这个公共自行车的制度，其实并不是那么有把握因为我们整个道路的基础设施呢不是那么理想那我们这个自行车它也就是说在整个这个城市的这交通系统里面，它也并没有扮演一个角色所以说它是从无到有的一个过程那所以我们选择了整个台北市那个应该讲就是我们都市计划做的最好的地方整个环境最适合自行车发展的地方，我们希望做一个示范那当时的想法就是希望它是一个完全无人服务的是一个这种先进的系统也就是说我们不需要有人来服务，然后24小时我们都可以借还车做甲地借与地还，我们去利用一些这个先进的科技包括像我们希望悠游卡来付费那希望呢它是这种自动的借还等等的这些作为那我想这一部分呢，在这个我们巨大的公司捷安特公司的刘金彪董事长彪哥的大力支持之下我们总算走出了第一步那当然开始的过程是相当辛苦的而且经历了一个2008年的这个金融风暴
所以说当时的一些设想，比如说想透过广告能够来挹注这个就是本业自行车租赁本业上面的亏损，这些目标大概都没有达成。那同时也因为我们系统刚研发之初因为担心车辆会失窃所以我们设定了很多的关卡，比如说必须要用信用卡押金那这些问题其实也是我们后续再去扩大它的一个宝贵的经验一个宝贵的经验所以我想 U-Bike 在前面基本上应该说是筚路蓝缕那这边也真的是感谢我们那个刘董事长他能够苦心的坚持下去，然后到最后看到开花结果然后能够散布到台湾其他的城市包括台中、彰化，甚至新北市那甚至我们也希望他将来可以为国争光可以出国比赛因为我看了世界各国的这个公共自行车系统，我们的 U-Bike 真的是品质最好品质最好所以我想这大概是第二个我想到的就是说觉得比较记忆深刻的一个政策的推动然后第三个大概就是这个 e-bus e-bus 大概在经过前期的局长的努力那大概当然在我的手上，我把它完成就是整个我们4000部的公车全部建制完成那同时当然也开启了我们整个就是公车的智慧化整个完成那这一部分也非常得到市民的喜欢所以我们现在看到开发出来的 APP 包括 Apple 包括这个 Android 系统那整个民众的这种查询率以公车动态来讲一天大概都超过200万次所以大家可以想象我们也不过台北不过就200多万那它可以一天查询200万次以上所以我想它也是一个市民非常欢迎的那当然还有其他很多的一些想法那这些都出自于同仁他们在工作之余从这个服务的角度从贴心的角度去提供市民的服务这样子的一个想法那创造出来很多很有趣的而且现在看起来其实也是非常先进的一些措施比如说像我们的邻里公路监理站我想我很高兴我帮他命名就突发奇想的那我们能够把一些监理的服务把它拉到家旁边来然后没有时间没有空间的限制我想这个也是我们今天应用先进科技我们所谓智慧型运输系统里面非常重要的一个实践那当然还有很多我想那个就做这样子的分享我想那个交通的作为基本上是一棒接一棒那我们对于要去建构一个绿色城市那去构建一个所谓绿色运输系统其实不管是哪一个党执政大概整个目标都是一致的所以说在前人的努力之下其实我们可以从黄大洲市长开始那一路陈水扁市长一路到马市长到郝市长其实交通的作为它都是依循了这个所谓绿色运输这样一个角度去看那什么是绿色运输呢基本上我们谈的就是一个所谓公共运输系统也就是说我们今天在这个城市里面我们希望我们的市民他可以不要借用自己的汽车机车他就可以完成他的这种交通的旅次那这是一个努力的目标那我们今天看到像公共运输我们今天讲捷运或者是公车它的一个缺点就在于说它没有办法提供完全的极门的服务也就是说在最后一里我们讲 last mile 这一块其实是需要补强的那举例来讲譬如说当我们走路太远然后坐车又太近的时候这时候就可以有公共自行车出来所以我们想象我们的公共运输系统那其实包括了公共自行车包括了小巴包括了这个计程车包括了我们公车包括我们捷运
甚至我们的步行它都是构成我们整个公共运输系统的一部分。那这部分呢，我想一直是我们在台北市想要去把它建制完整，去把它建制完整。所以说，有人说我们看到那个一些这个民调有人说台北市呢对交通最不满意，但是呢对交通也最满意。因为大家可以去想想，对交通不满意的原因是因为塞车，因为毕竟是一个繁华的都市，那当然就会塞车。然后呢，对交通最满意呢，是因为我们可以不需要拥有自己的汽车或者摩托车，我们出去我们就可以利用公共运输到达我们任何想要去的地方。这也是台北市市民幸福的地方。所以有一位这个先进讲了一句话，我觉得非常好，我希望把它引用。他说，一个社会的进步其实不在于说让贫穷的人可以开车，它最重要的是要让有钱的人也愿意去使用公共运输，包括公车、捷运。那这个社会就是一个真正进步的社会。我想我们交通局的同仁不管从过去到现在，甚至到未来我想这是大家努力的一个目标。那同时也可以不只是交通能够顺畅，也可以让我们整个环境能够更好。我想这是这个我们看到就是台北的一个交通的愿景。